同志们，咱都知道宠妻狂魔唐三少啊，人不就是拿个几千年的水晶血龙参给自己媳妇儿当小零食了吗？都说礼多人不怪，太抠准坏菜呀。三哥这是仗着自己实力过人，两手空空去见老山羊，干唠啊！看看这就是强者的气场吗？瞬间老山羊也注意到唐三的存在，立马就站起来了。这不还好有老猩猩和老犀牛在，断然是不能让气氛太尴尬。就这样，几个人开始套路模式，还是熟悉的配方。这个武魂殿坏得很啊，到处都想分一杯羹。老山羊主动提出四宗联手一起对抗武魂殿，正中唐三下怀。不过老山羊是没想到，几个老兄弟不仅想好了自立宗门，连宗主都选好了，只等他来打工。果然了解到唐三的身份，老山羊怒气值噌的一下又满了。唐三一看，这又是场艰难的谈判呐。老山羊扬言要让唐三失衡5步。一听这话，唐三乐了，礼物都被自家媳妇儿吃了，自己啥也没有，只有这无处安放的实力啊！没想到4大附属宗门有3大宗主都是这么简单粗暴好拉拢的。于是他和老山羊也经历一番生死决斗，场面过于华丽，气氛特别紧张，就像前几集的决战那样。唐三先秀了一波魂环，再开了个魂骨，都没吓退对手。PK 的最后结果嘛，当然是唐三赢了。接下来就要4宗联手，天下在手的节奏嘛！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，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